台北市议员罗志强宣布要角逐台北市大安区的立法委员，那么在今天也有宣布第一项政见，就是要帮中天平反。他说 NCC 沦为政治打手，恣意的开罚，但是许多项的裁罚案都被法院狠狠打脸，中天根本没错，反而是呢这 NCC 自己的这个告诉是被撤销，那么也希望说可以还给中天新闻台执照，且强调这个平反的不只是中天，也是台湾的新闻自由。陈水扁没有关 TVBS， 马英九没有关三立，那为什么蔡英文你关掉了中天新闻台？你关掉中天新闻台，我站出来不是捍卫中天，我捍卫的是新闻自由，是郑南榕民进党非常尊重的前辈所强调的100%的言论自由。那可以看到当初 NCC 就是以中天违规，然后多次违规，所以以这个为由那不予换照，所以中天被迫被下架。那现在法院8连败，几乎所有你裁罚中天的案件全部被法院打脸，你当时裁罚基础根本就是不存在的，那你的撤照的基础也不存在。所以如果我有幸进到这个立法院为大家服务的话，我关切的重点之一就是我们的新闻自由跟言论自由，所以我会要求，我也会监督，要让 NCC 就像转型正义为过去所做的一些犯的错误，你必须有转型正义的举措。同样的，你在不当裁罚被法院打脸之后，让中天从电视新闻台下架，强害了台湾的新闻自由跟民主法治，这件事情也需要转型正义，这件事情需要有立法委员能够强力的来去捍卫我们台湾的新闻自由。所以我今天提出了第一项政见，就希望能够平反台湾的新闻自由，还给中天公道，就是还给台湾新闻自由公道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，还有富含胶原蛋白，还有黏多糖、低脂肪的高蛋白，肉质鲜嫩， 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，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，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 享有折扣哦。